府毛起来爱流浪动物认养活动。我是奶茶刘若英。2015年毛起来爱流浪动物认养活动，11月7号，台北44南村中央广场，高雄梦时代 Hit FM 跟我邀你一起把看对眼的毛小孩带回家 ，Do the right thing， 我要你好好的。